渔船回来了，朋友们，看那个船上是啥子货？刚刚靠岸，那看来姐姐马不停蹄的冲上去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叶先生，现在是早上的7点钟，我来到去儋州的南石码头，那点呢是一个每天早上有大量的渔船回来的一个海鲜早市嘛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有些啥子买的。打鱼的那些，不是打鱼的，那些搬鱼的那些姐姐哈，他们那些帽子啊，一些是圆的，一些是尖的，是不是有啥子等级或者是啥子哈？我也不晓得。那儿码头上热了惨了，这儿天气也好，在海花岛高头住的那些比汉你叔叔俩啊，你看嘛那短袖那些穿起，他们多都来了。那儿是早上的7点钟，我们也准时到达南石码头。哦，他们海南的男人真的享福哈，早上出去把渔船打了过后哈，那个鱼打了过后。好，靠岸了都去喝茶去啊，都睡觉去啊，下鱼呀，上货呀那些啊，都是他们那些本地的姐姐那些哈，他们来做，看嘛他们那靠岸的鱼那些都准备打非法了。他那个渔船还是要拉点鱼，你们看嘛那哈，晓得那个是啥子鱼哦？说那个鱼他们是打上来都直接丢批发市场，那个好像是不能卖的。等于说你们一天就有30杯啊？500、600、700都有，有些1000多都有。哎呦，那还是可以啊，在那儿。你习不习惯嘛，在那边，大哥？我们30年了，不习惯。哦，30年了哦，那还是可以。他们那种是打批发，一下就卖给那些啊，好不卖？他们那些好热了哦。哦，要那种的是正儿八经海头的，这个怎么买？不是35有什么区别？哦，这个小一点，哦，这个大一点，这个小一点，哦，这么多，哦，他们说那个岛上要耍点秤，所以说那些大哥嘛，勾勾秤那些都带起的哈，那个不知道妈妈还是给我带个勾勾秤来哈，我们那个重庆大哥给我们讲价的100块钱3斤，那个啥子，那个还小老鸡慢慢吃，那个养殖的我是说不得那个，肉吃起来是香啊，但是有点不对头啊，那个对头了，100头3斤。哎呀，热了起来了，南石码头那儿是最热了的事儿，反正在那儿买鱼啊，大家早点来。今天儋州的天气好惨了，朋友们，那个太阳那个晒到身上好暖和哟。那是我来到海花岛过后啊，感受了最温暖的阳光。看嘛，那些虾子都有上岸了过后，全部都在那些打非法打起走了。那是正儿八经的海虾，我认到了。大哥，那个你莫说，在那个岛上遇到重庆亲热得很了哈，金大姐，是不是啊？我听的口音，我听得重庆的。结果你跟你女儿又做一个小蟹啊？我是4千哈。哦，这个是红蟹是吧？怎么卖的呀？15块1斤啊。有的是活的。哦，还是活的。活的。这是海里面的吧？海里面的。不是养殖的吧？没有养殖的哦。给我们来买一点嘛，15块1斤还可以。这是带鱼是吧？哦，这带鱼怎么卖呀？带鱼6块。6块，哎呦，这个带鱼才6块。那个是啥子鱼嘛？那是看嘛，他们打上来了过后，那个本地的，好像是餐馆里买一下子给买了，在选了在那里。那个是啥子鱼嘛？哎呦，你看都在那儿买。那个是从海花岛那边过来的，看嘛，比汉的那些哈，还有本地的人也跑到南石码头来买，因为他那里卖的鱼呀、虾呀、蟹呀那些哈都齐全。南石码头好漂亮哦，朋友们，可能那些都是出去稍微早一点的哈，那些渔船都已经靠岸了。等会儿呢有大渔船要回来，那个大哥跟我们说的，我们看大渔船回来下的啥子货？那个了5块钱1斤，朋友们，那个拿来可以拿水煮了，蘸点蘸料那些好吃哈。看嘛，他们那儿那个弹猎物啊，像吵架一样的，你听不懂他说的，清清楚楚说的啥子？这弹猎物像吵架一样的，可能的。那些老人家都是从那个海花岛高头过来，买海鲜的噻，买带鱼。哎，这个是鱿鱼怎么卖？这个鱿鱼20 1斤是吧？来，新鲜出炉的大渔船回来了，朋友们，看那个船上是啥子货？刚刚靠岸，那看来姐姐马不停蹄的冲上去了，看是啥子鱼嘛，啥子鱼，搞快点！那一船是大丰收哦，看到没有，朋友们，冲上那船鱼。晓得是啥子鱼哦，我们还是看下有些啥子鱼上岸。来，我们也在那个船上来看，那船鱼是来的啥子鱼？哎呦，好热了，我还从来没体验过那种渔船那种感觉哈。哎呦，你看好多鱼哦，那各式各样的。晓得那些鱼，哎呦，那个螺好大一个，刚刚来弄上来的噻，那的，好多人在那儿选了那的。他们那种可能是批发商哈，一上来了，
都整个把那个渔船上面的鱼啊，全部都给它买了嘛，或者啷个哈，那点小点的虾子的小海虾那的，他们那些打鱼还是辛苦，半夜都出去了，那天早上7点钟都靠岸了，他们那些打鱼的那些大哥那些哈，都回去休息了，啊那些姐姐那些哈都拿来分装啊，然后拿来抬呀，拿来打包啊那些都是姐姐的活动了，他们那些帽儿戴起来好看的哈，有圆的有尖的哈，那些鱼都不零卖，全部是搞批发的，但是呢种类还是有点多，那船出去还是有点收获。挑起上岸了，看嘛那边，他们那些辛苦，看嘛每天早上那个哈，慢点不拽了，嘿，那些打鱼的有经验的很那个哈，打鱼的。我们在那个南石码头哈耍了差不多1个小时，确实还是很有意思。来海岛耍的朋友们呢，可以来逛那个码头。来，那是我们今天买了点那个海虾，买了点剩菜，走嘛，回去给我妹妹弄海鲜吃，走。